换了一个furnace 的那个 inducer draft fan motor， 然后呢，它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你看上面生锈，这生锈特别厉害，是因为什么呢？是因为这个上面这个空调的那个低压 suction 那个管没有包那个保温层，没有包保温层的话，在夏天在空调运转的时候呢，这个上面就全是冷凝水，它会往下滴，往下滴的话，你看看到没有？这个绿色的都是那个铜锈掉下来的，然后呢，你看流到这儿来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把这个 draft fan 给弄坏了。所以呢，这安装的时候一些小的细节一定要注意。然后呢，你看它这个是下面的那个，它是掉下来。所以订阅我的频道，学习空调、冰箱维。